大家好，我是金兄，今天来开拍我的断边料理了。最近陆续开拍这个断边料理，有收到很多大家的留言呢，就是想要看到我煮一些怎样的美食，就是可以在家里面轻松可以做到的。然后大家留言我会陆续的开拍啦，可能有些材料比较难买，有时候没有出门还是什么的。不过大家想要吃的东西，我都可以尽量的开拍给大家看到要怎样煮。给大家对这个主次有兴趣的话，可以陆续的关注，或者是有什么东西想要我煮的，可以在我的视频下面留言，然后我就会根据你们的留言，然后来陆续的开拍。今天就来开拍香辣小龙虾。最近这个我们的工作室团队伙食费又要增加了，连小龙虾开拍来煮啊。小龙虾就最近就这么美，他就有买了。然后他不知道哪里来的康头，他就找到小龙虾，然后就买了1kg小龙虾来。今天我们就来开拍小龙虾。OK， 好，准备材料就有这一些，就有姜片、葱段，这是葱叶，这个葱根啊，这个葱叶，然后有香菜，然后有姜，有蒜米，该这是姜片，这个是姜切碎的，这是蒜米切碎，还有辣椒干。然后这是配菜，配菜的话大家随意啊，我就配了黄瓜跟大葱。然后还有这个是盐，这个是鸡精块，然后这个是糖，然后这个是辣的豆瓣酱，然后就到花椒，然后这边就有生抽，有米酒，然后还有啤酒，然后还有小龙虾 ，OK。然后还有这个是油，小龙虾这边呢我已经是处理好了，然后因为该处理的过程有点久，所以我就也是有拍起来，然后我再把那个画面切换切那个处理小龙虾的。OK， 处理这个小龙虾，前期的部分非常要注意啊，就是因为它的那个整只虾还是非常多这种污垢泥垢啊。所以你们要洗干净这一边，所以我们就要准备有刷子，然后跟水，然后还没有刷之前是这样子的，因为字幕妹妹买的这个它已经算是有半处理过了的，所以买回来我们还要更加的处理。是讲你买活的话，它这个污垢会更多，所以我们要吃的安全一点，我们就来刷干净它。你可以拿一盆水放到那边刷，然后刷完你会发现它那个水就很黑了。一般上，如果是讲你买活的来讲的话，这个洗刷的那个步骤，你大概要重复5、6次。这个是刷完之后的，然后这个是还没有刷的，你们就可以看到那个区别了。所以大家前期的部分洗刷一定要洗到非常的干净，不然等下吃的时候就很多那种污垢。然后刷完了呢，它的头这边我们就拿这个断边的剪刀给它剪掉啊，就不要，因为它头这边也是有很多污垢的。OK， 头这边前面剪掉，这边看到有这种黑黑的，看到有这种黑黑的，这种就不要。然后剪完头之后呢，就从中间那边直接剪一刀左右两边断边。我还没有讲字幕，也没有懂了。OK， 等下就可以方便吃。OK， 一直剪到尾。不会壳全部拔掉。壳全部拔掉啊！等下你就等下炒的时候没有那个鲜味嘛，壳还有很多鲜味的。OK， 这样子剪就可以了。好，就像这样子重复的动作，然后每一只龙虾洗一遍就对了。龙虾是公还是母啊？龙虾是公还是母啊？看到有蛋应该是母啊。所以你看上还有蛋吗？感觉上它要生了啊。好，前期的部分，我们先把这个小龙虾，然后就下锅炸一下，先给它有炸出香味。因为它会有一个腥味的，要去腥，这个炸的过程可以去腥跟高温杀菌，把它的细菌杀死。好，稍微炸了一下之后呢，就可以把这个捞起来了，然后我们就去油。OK， 然后我们刚刚炸过龙虾那个油呢，我们就把它捞多余的出来，就不用到这样多，因为它炸过这个龙虾的油，它还有
很多的香味在里面，那个虾壳啊、虾头啊、虾膏啊，这些都炸在里面。我们就捞一部分出来。OK， 好，然后就把剩下的油我们就拿来爆香香。我们先放这个姜片，给跟这个葱根。OK， 还有这个香菜，然后等下会老掉。会老掉的，然后还有花椒。炸到差不多了，就可以把这种炸过的香料，然后就把它捞出来。好，把这些香料刚刚炸过的捞出来之后，我们再接住爆香这个蒜米跟这个姜。然后辣椒干，没错。给豆瓣酱的用量呢是1汤匙。爆香了之后，我们就来放入刚刚的小龙虾。OK。对，放入小龙虾下去炒，然后我们就来一点米酒，好，来点米酒。好，现在我们就来加入啤酒。差不多盖过这个龙虾。是。啊。OK。好，大家不用怕会追的，因为这个在煮的过程当中，高温会把那个酒精蒸发掉，等下就剩下那个酒香，然后就不会有那种酒的那种感觉啊。OK， 然后我们就这边煮滚它。好，在煮滚那个同时呢，我们就来一点调味。OK， 调味这边呢，我们就放一点生抽。OK， 生抽差不多是2汤匙的量，看你们煮的龙虾几多了。然后就放盐跟那个鸡精下去，然后还有糖，糖的话是差不多1汤匙哦。然后我们就盖住给它焖一下，给它收汁，焖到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一个5分钟10分钟样子，我们就开锅。OK， 就可以把这配菜放下来。到最后准备要出锅了，我们就把最后的葱段撒下去。好，青葱一撒完之后，我们直接就可以收锅，然后我们就可以上盘了。好，今天的香辣小龙虾就完成了。这个小龙虾应该是比那个麻婆豆腐还辣的感觉哦，来试一下味道先。好，把完两虾酱，好吃。完了，好吃是好吃，不过有点辣，不过很爽啊。准备纸巾给他，擦眼泪。哇，不错啊。大家如果是讲有兴趣要在家里煮小龙虾，或者是不要煮小龙虾，煮虾的话，我觉得也是可以用这个配方来煮哦，这个味道实在是不错，爽哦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拍摄到这边了，感谢大家收看。还没有订阅的观众，想要看到更多开拍在家里煮吃的好料的话，可以记得订阅，然后打开小铃铛，下次我更新的时候大家就会收到通知了。OK， 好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哎，怎么今天没有流眼泪啊？我没有咬到辣椒。为什么老板们做生意都喜欢排队？给2个秘密，第一个叫做羊群效应。OK， 你一去到一个很多吃的东西的地方，比如讲你去到夜市，或者是去到那种food court，你第一眼过去，你肯定看哇，
那边这样多人排队，周末你就好奇心，你就过去排。如果你被吸引过去排队了，你本来不饿的排到你都饿了，然后你买到那个东西，饿的时候什么东西不好吃，